这个上世纪，我们刚才是讲到那个就是各种鱼类哈，讲到那个进化论的事情，然后今天再稍微做了一个专门哈，做了一个总整理一下，我们的讲应该是第三章了哈，就是我们看上世纪第一章十二节十三节哈，那里提到一个就是各种鱼类，提到那个类。这是飞行，或是叫飞蝶型哈，各种一类，或是各种一种哈，它就是这、就是一个在生物学上面很重要的观念，就是说为什么这个世界有那么多种动物，有那么多种生物，那个种是怎么来的？那像我们知道说那个种是因为染色体DNA。这个种跟那个种 DNA 之间的差距大到让他们之间没有办法有后代，就中间有一个好像隔了一个墙，那这个种就造成了我们的动物界或是植物界生物界有秩序，就是这是马，这是猫，这是人，这是猴子，就是种跟种之间有一定的分隔。那可是达尔文他开始要研究这个物种进化的时候，他研究的不是种的改变，是种里面的改变。在种里面的不同，它叫做微观的进化论哈，叫 microevolution。那这个微观的进化论最主要研究的就是那个同一个种里面有不同。那达尔文是坐船哈到南洋去看那个鸟，那个鸟他说奇怪。为什么一样的鸟有的嘴就细细长长直直的，这个鸟就是胖胖粗粗弯弯的，那个叫做蝶形鸡啊，白鹭鸶的那个嘴巴你看就是细细长长直直的，对不对？那你看鹦鹉啊，鹦鹉的嘴就是比较厚厚的宽宽的，可是那短短勾勾的。那达尔文的经验说为什么一样是鸟会有这样不同的嘴型啊，他研究的人他就发现说他在他不同的岛，有的鸟吃的是那个海边的那个石头里面的小虫，但那个石头海边的岩石那个小虫都是那个钻来钻去都弯来弯去的，所以如果是那个直直的鸟呢你就饿死了，因为它抓不到虫子。那个鹦鹉那个弯弯的它就可以扑那个虫翻到里面，那个树那个弯的地方就渐渐的就把虫子抓出来。哦，原来是这样，如果那个虫不是吃这种石头的，只有它是吃那个在沙里面比较深的地方要吃那个东西的，它弯弯的胖胖的就吃不到，它必须要细细长长的这样子就可以深的很深一下就把它要吃的东西抓起来。所以他说这个是环境的关系造成呢这个鸟的嘴巴有不一样的形状。那么请注意，达尔文想要解释的是鸟里面有各种不同的嘴巴，他没有要解释鸟会不会变成马或者说会变成猫，他不是讲这个，所以这个叫做种里面的变异。那这个东西是科学的，这个东西目前也很多的观察，很多的可以证明说达尔文这个理论是可以的。那这样的叫做微观的进化论，就是它是各种鱼类没有花种的。可是有一些生物学家就不甘心这样，他说可是我们有这么多种啊，那这个种怎么来的？他就想要把达尔文的这个理论呢要应用到这个马怎么变成另外一种动物，猴子怎么变成人，这个就引起争议了，这个就有争议了。因为这个中间呢到目前为止的证据都还很薄弱，一直那个种跟种跟所谓那个中间的那个化石常常都有问题，大家争议很厉害。那这个叫做巨观的，叫 macroevolution。 那这个就是它不各种一类了，它想要跨类，就是从这一种然后到另外一种。那这个还不可怕，更可怕的是就把这个理论呢就不止应用在不同的种类的动物，它想要应用到不同的行业不同的专业。那这个我们有时候把它称作 meta evolution、哦、那这个我把它称作超观的。它不只是巨观啊，他要把它应用到什么呢？他动物界看到的东西，他要把它应用到社会学，应用到经济学，应用到心理学，应用到很多政治学。他认为说，这个不止动物这样啊，其实在人的社会也是一样啊，就是人为刀俎我为鱼肉，就是说物竞天择，大家拼了。
对不对？你输你就是被宰掉，被当被牺牲掉，那赢你就是全部拿。那种想法，就是把达尔文认为这个环境是一个竞争的，大家你竞争赢的你就活下来，这个观念就把它引申到社会，引申到不同的地方。那把这个引申的最成功的就是那个马克思，马克思就是要把达尔文的这个生物的进化论引用到经济学，引用到政治学，所以他说斗争啊，他说你叫富翁把钱捐出来，这个不可能，把它冻掉，把它炸掉，把钱拿来大家分，这样你才有机会，所以就是要拼的啦，就是要争的哈、哦。那这个就是那个进化论变成一个进化哲学这样的想法，它已经不是一个实验室观察到的现象所拿出来的一个理论而已，它是一种想法。我们说这变成进化哲学，那个叫做 evolutionism。当一个东西后面加上 ism 的时候，那变成一个主义啊，叫进化主义。进化主义哈、哦，就是说，它是一种哲学的观念，它认为就是这样，那应用到各种地方都可以的。啊，这个已经不是科学了哈、哦。那我们在讲义上我稍微有解释了一下这个东西哈、哦。那个当那个达尔文提出一个说法，说是因为啊染色体的突变，再加上环境的选择，造成的鸟的嘴巴有不同的时候，刚提出来就被称作假说，那个叫 hypothesis。这个假说经过很多科学家的观察，都发现蛮可以支持他的想法，以后他慢慢的就被升格变成理论，叫做 theory。那请记得，达尔文的进化论到今天，一直到今天，他还停留在 theory 的阶段，还没有被称作进化力，还没有。到目前能够被称作力的大概是在物理学跟化学这个时间比较久的科学有一些力，比如说物理学有万有引力定律，比如说定律，比如说牛顿的三大运动定律，比如说化学的这个第三热学定律，像这些都是一个因为科学它很久了，大家都是能说这个大概对的机会很大，所以就把它称作力。那在这样的比较下呢，达尔文的说法是在论，还不到力，它是理论不到定律，它是这样的。那么微观上来讲，可以说是蛮多人支持的，巨观上现在还在争议。那超观上的那个就不是哲学，那我们没得讨论，那是一个哲学，一种思想，是由达尔文的理论，有人就衍生出一些哲学的思想。好，那我们下面讲的就是那个物种的演变跟发展。如果是在各种其类，圣经讲它里面研究的那个叫做微观，如果想要把它夸类，就是说这个进化可以夸类的，那个就变成巨观，这个有不同的说法、哦、那么演变到 B， 我说的 B 就是生物单元至无生物，这个完全就连论都不能讲论，这个叫做 hypothesis， 这完全是一个假说。因为达尔文并没有办法观察到说从石头变成一个细胞，这个目前是还没有人观察到这个现象，所以这个完全不科学。但是因为我们知道说这个地球开始的时候是没有生物的，那我们看见生物有这样变化，有人就大胆的从巨观的就说，那么这个种类可以变成，那么就大胆的说无生物可以变成生物，哇，这个跨的就更厉害了。那这个你可以这样讲，可是这样讲就叫做假说，知道吗？因为这个还没有任何的观察可以支持你这个想法，你说我只是乱讲的，那就 hypothesis，这个有，所以无生物一跳跳成生物，这个目前被放在假设或是假说的里面、哦、好，那我后面提到一个那个手表、哦、积蓄跟目的，它解释就是那个观察到一个现象，能够描述到这个现象的过程的，那就是我英文讲的 how， 那这个是观察，但是要解释这个现象为什么会这样，这样的目的是什么，那个就不是描述，那个叫解释。所以 description 跟 interpretation 是两件事情。很多人误会以为我可以把一个现象完整的描述，我就可以解释它，这是把描述跟解释混杂的一种结果。比如说如果你在海边看到一个手表，你很聪明发现说这个齿轮带动那个齿轮，那个齿轮带动这个齿轮，所以这个代表
时，那个代表分钟，那个代表秒钟，你可以完全的解释那个手表里面的这些零件的互相的关系，那是 description， 但是你不能把它称作手表，知道吗？你那个不同吗？你可以解释每一个齿轮还有弹簧之间的关系，他们是12:1，他们是60:1，可是那个是在讲时间，表是在看时间，那个是表的目的，那个跟你能不能完全描述那个手表的结构跟它的功能是没有关系的。所以你完全解释一个手表的东西，你也不能说这个叫手表，这个是我们来看时间的，因为那个是属于 interpretation，是属解释的部分，不是属描述的部分。所以我们在看很多现象，很多人就是把描述跟解释混在一起，他以为他可以完整的描述，他就可以解释，其实科学是没有能力做解释的，他只能做描述的这样的一个现象。 好，那么第二个我要讲的就是那个 evolutionism， 那个进化哲学进化主义哲学，他第一个错误就是他认为进化论可以解释一切生物现象，他把描述讲成解释，这是他第一个问题。第二个问题，他把所有的现象都认为可以缩减来解释，这个我们叫做 reductionism， 缩减主义。这个缩减主义是一个很麻烦的一个哲学，那个即使他是科学家，他们研究东西的开始一个方法，就是说一个很复杂的东西给你，你没有办法讲清楚，很简单，你看里面有没有螺丝，你把它拆下来，拆下来就一个东西，你把它分成三个，那这个就比较小的，那你把那个小的研究完了以后，那 A 研究完， B 研究完， C 研究完，然后你再把它换回去说，整个我看不懂，可是我拆开以后我看得懂这个那个，那这种方法我们叫分析法 analysis，那这是一个有效的方法，不能说这个不行，因为很多东西凑在一块，你实在里面都看不到，你有办法把它慢慢拆开，你就看得到，你就可以去研究。但是问题是说，你认为说我把部分都研究完了，我就可以知道整体，这是一个错误的想法。很奇怪的是，很多部分凑在一起会产生一个部分都不能解释的功能跟现象出来，那这个就叫做系统理论 system theory。 那么我举一个例子跟你们讲，就是像细胞，我们说人啊，人的最小单位是细胞，比如说胃里面你看到的细胞叫做黏膜细胞，好，这个细胞是组成人的一个单元，一个部分。那这个黏膜细胞你可以在实验室研究，它是一个细胞，它的功能就是分泌那个黏液，好像鼻涕这样黏黏的。为什么要分泌黏液？因为我们的胃它有什么？有胃酸。有没有讲过这个问题？就是说你吃那个猪肚啊，那个猪的肚子啊，你煮一煮吃下去以后，它会消化掉。为什么你的胃不把你的肚子消化掉？你那个人肚啊，你那个胃啊，为什么它猪的那个你可以把它弄掉？为什么人的你每天都在那里啊？为什么不是？那个就是靠这个啊。好像那个下大雨，为什么你的房子不会烂掉？你靠什么油漆啊？靠那个防水漆啊？你把它涂吧，它涂了水就进不了，对不对？那我们的胃就是靠这个黏液细胞，它分泌很多黏液，就涂在那个胃壁上面。那涂了很厚，所以自己的胃酸就不会侵犯到自己的胃壁。那个猪的那个已经被你切掉了，它已经没有黏液了嘛？你已经油也被你洗干净了，对不对？然后你煮一煮吃下去，就把它消化掉了。好，那我们的胃只有黏液细胞也不行啊，旁边还要有那个胃酸的细胞，它才能够消化吃的东西，对不对？那这样也不行啊，旁边还有肌肉才能够把那个胃拉在一起，那才不会散开。那一个袋子也不行啊，外面还有一个塑胶袋把它包起来，不然那个肌肉也会掉来掉去。那中间要有那个强力胶把那些黏液细胞啊，那些要黏在一起，那个我们叫结缔组织。所以一个黏液的细胞不能解释胃的很多现象，它只能解释它是保护胃的一个功能而已。那么我们讲说，我刚才讲的已经讲了很多了，那这个细胞不能解释我了，连胃都不能解释，那细胞再上来呢，我们就叫做什么？叫做组织，这个叫 cell 啊，
这个叫 tissue。 那组织就是一堆细胞，它有类似的功能，哦，结缔组织啊，啊，表皮组织啊，那胃里面有至少有六七种组织放在一起，所以才能构成一个可以有功能的东西，那这个我们叫器官，这个叫 organ。 像胃就是一个器官，哦，啊，你知道只有胃你也不行啊，只有胃你也活不了，为什么？那个胃啊，它就要有东西放进去的时候，如果没有一条管子把东西放进去，慢慢的从那胃就会破一个洞，所以需要有一个东西呢。你东西虽然它不会马上掉下来，它是把它弄着，然后噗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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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一条叫什么？叫食道，对不对？那只有食道也不行啊，你还有牙齿啊，哦，像那个花生米，你要先用牙齿磨，那只有牙齿也不行啊，还有舌头要把花生米就送到牙齿那边，要磨得赶快收回来，哦，对不对？里面吃花生里面讲话来不及收回来就被磨到了，有没有？所以要有一个运动很快，跟牙齿配合很好的舌头，那还要有嘴唇，东西放进去要包得起来，否则的话一吃又掉出来，你还是吃不到东西。你看看，从你的嘴巴、嘴唇到你的舌头，到你的牙齿，到你的咽喉，那咽喉还要那个一个盖子盖得很好，不然的话你呼吸一吃那个花生米没有到你的食道，就到你的气管，你就又溃疡了，哦。那食管啊到胃还不行啊。消化好了，可是你还是瘦巴巴的，为什么？吸收不良，胃不会吸收啊，胃就吸收酒精啊，吸收甜点东西，大部分的吸收在肠，所以它弄完了要送到肠，那肠吸收完了，小肠营养物吸收完了，还是汤汤的，这样下来都是拉肚子不行，还要到大肠，大肠做什么？大肠最后把水抽干了，水都抽干了，剩下就是固体的东西，然后冲出去的那个没有用，就让它出去。那从嘴巴进来到冲出去，这中间有很多器官，对不对？这一个整个加起来就叫做系统，叫 system。 我刚才讲了半天，就一个系统叫消化系统。我们的营养就是靠这么多器官凑在一块，这样能不能解释？我还是不能解释啊，这只是解释我怎么吃东西、怎么上厕所而已。还有什么骨骼系统，还有肌肉系统，还要有呼吸系统、循环系统，还有中枢神经，还有周边神经、自律神经，这些都凑在一起，能不能就结束我？还是不能？我还有一个，我会犯罪，这个很特别。你把所有都解释完了，你还是不能解释为什么这个人会明知故犯，还是不能解释。那么我这样讲的意思就是说，要了解一个人啊，或是了解一个生物，那么你把它的部分完全解释清楚，你就没有办法解释它整个的功能。这个就要反驳那个缩减主义的错误啊。那么进化论的那个 evolutionism， 它的问题就是认为说，所有人类的现象都由这个生物的进化就可以解释，这是属于缩减主义啊。那简单来讲，它就是说生命是可以解释的，那他就把它往下去解释，是由生物学来解释，生物学就由生物的物理学来解释，生物物理学就由物理学来解释，所以所有的社会、心理、道德、理性、灵性都缩减成为生物的现象或是物理现象，这是他们一个很可怕的错误，哦。那简单讲，如果你今天去听马友友的那个 cello 那个 concerto 那个音乐会，你听得很好听，旁边有人说那个没什么，那是马的尾巴像一块铁，哦，这样磨来磨去产生的震动而已，你听了会不会就对对对就是这样，那只是马的尾巴跟 一条铁线它们震动，没有错啦，马友友是需要拿一些马的尾巴跟一些铁线来拉出震动，可是给你拉就拉不出它那个声音，对不对？它那个好听的波并不是那个马的尾巴跟那个铁是震动发生，因为它那个拿捏的刚好，还有它的音感，然后节奏高低大小声凑足那个美的地方，根本没有办法用马尾巴来解释。那就是想要用一个马尾巴跟一个解释，就要解释一个音乐家的音乐表演，那就是缩减主义的那个荒谬，哦。好，那这个我就解释到这个进化主义哲学的问题，哦。最后我们讲到进化论的一个学者，他提出的就是说，他的缩减主义最厉害就讲到一本书啊，这个你们可以改一下，哦，它是 Chance and Necessity，哦，我这里打错，打成 All，哦，这是一本书的名字啊。
就是说这个大自然能够解释，就两个可以解释，一个叫做巧合，就是 change， 一个叫做必然，叫 necessity。 讲大自然有自然力，那个是 necessity， 地心引力，你走到外面如果下面没有东西你一定掉下去，这个一定的，那个就是 necessity。 那么第一会不会突变，这个是巧合，100%都是巧合的。所以大自然就两个现象，一个是巧合，一个是一定。那这两个都不需要什么，都不需要有人决定，知道吗？也不需要一个位格来决定。那这是诺贝尔奖的得主哈、哦，他叫做 Jacques， 这个 A 你把它改成 E，J-A-C-Q-U， 那后面那个 A 改成 E 哈、哦，这也是台风 Jacques Monod。那他写这本书，他最主要是要说不需要有上帝，这个宇宙不需要有上帝。就只要两个东西，一个叫做开力，一个叫做必然力，这两个就可以解释所有的现象。那太空这个想法是很流行的，可是最近我讲过那个，我们有大电脑、哦、可以算的时候，就发现纯开力跟纯必然力没有办法算出来我们看到的生物学的现象，这个发现已经是没有办法。所以现在他们就开始提另外一个理论。所以宇宙有三个力量，一个叫 chance， 这个大家不怀疑，这是巧合；一个叫 necessity， 就是自然力；还有一个它叫 intelligent design。好，那这个并没有说是上帝哦，那意思就是说，纯巧合跟纯必然呢，已经没有办法解释我们看到的宇宙的现象。就是生物界的人已经没有办法，因为那个 computer 可以算，那个以前是没有能力算，所以就说应该是这样嘛，哦，因为他要把上帝，就是有一个主宰者，他有智慧，他有设计，这里有就是说有搞鬼的，后面有 plan 有计划的，要把这个东西拿走，可是现在发现他有困难，他要把这个完全拿走会有困难。好，那我们讲到这里，接下来我们就讲说这个。一章十四节十五节，来，如果你有圣经的话，看一下哈、哦，创世纪一章，我现在差不多讲到十二节十三节，就是那个植物啊，植物里面它不是有各种几类吗？那个类我们就讲到有进化论啊，有相关的这些问题哈、哦。好，那第十四节呢，上帝就进到另外一天的创造，他说天上要有光极，可以分昼夜做记号。定节令日子年岁，并且要发光在天空，所以可见这个光体有两大目的，一个是做记号，那个记号包括说白天晚上啊，春夏秋冬啊，这个节令、哦、这个做记号，第二个就是说它要发光，对不对？十五节在天空普照在地上，是就这样成的。所以上帝造了两个大光，大的管昼，小的管夜，还有造众星，就把这些光摆在天空普照地上，管理昼夜，分别明暗，上帝看着是好的。好，那在这里呢，我们要稍微把创世纪这个六天的创造，我们再 review 一下哈，我们再复习一下。那么我们说创世纪有六天哈、哦，那么可以分成两组啦。那第一天、第二天、第三天这是第一组哈、哦，那第四天、第五天、第六天这是第二组。那第一组呢，第一类的这个创造呢，它是创造秩序，它是创造一个架构。那第二类呢，它是创造那个内容。我们不是讲过说，起初上帝创造上帝，我们空虚混沌，有没有？哦，混沌就是没有架构 ，no structure, no frame， 没有架构。上帝在没有架构当中，那个混沌要造出秩序，造出架构。第二个是空虚。没有内容，里面没有东西，他要放东西进去，放内容进去。好，那么第一天上帝做的架构是什么？他把暗跟光分开，有没有？所以他做这样的工作，所以他第一个 structure 是暗跟光做这样的区隔，好、哦、区隔。那第二天他做的工作是第一阶段的水利工程，他说天面黑暗啊，混沌都是水，怎么办呢？没有人，没有地方可以住，所以他要在水当中要创造一个气泡出来，一个空间出来，那个空间，所以他就创造出一个空，就是空气，还有水，
那空气就把水撑开来，有一些水是在空气以上的水，我们今天说云啊什么，以前他们认为是一个锅盖，有没有很多水在上面，它还有空气下面的水，所以这是第一级的水利工程哈，它把水呢分成空气跟水，这是光跟暗，空气跟水。那么这些水这样人还是没有办法啦，鱼可以啦，人还是没有办法活，所以他必须要把这个空气以下的水呢，第二阶段的水利工程要把它再分开，就是陆地要出来，干的跟湿的要分出来，所以陆跟水，这个水是空气以下的水呢，它再把它分开，所以我们说三阶段的分离啊。那这个分离呢，这个第三个阶段还包括一些东西呢，这个陆不是只有干干的陆啊，它就给它长什么？长一些青草啊，长树啊，有没有？所以他把那些树啊、青草也当作是一个架构的一部分，就是预备要什么？上帝要造人，要有东西吃啊。他预备人在生存的环境当中，所以树木呢就属于在这个架构里面的，是路的一部分，知道吗？所以它不像动物一样会跑的。那么这个要去管的，就是要放在那里面的。所以它这里呢，这个光暗呢，它就放光体来处理。所以第四天，我们刚讲第四天就是日月。这是光体，对不对？光体他就说来管这个光跟暗，所以他就说放到太阳管白天，放到月亮管晚上，他这个观念叫管，有没有？这是负责啦，他白天是太阳负责，晚上是月亮负责，还有一些小星星帮忙，所以我们才有一点亮。那这是第四天。那第五天，因为他第二个阶段他不是有空气跟水吗？所以这个空气里面他就给他什么？给鸟，对不对？那水里面叫什么？就给鱼了。这是第五天，好，所以第五天就对应你第二天那个空气跟水呢，它就给它换东西。好了，换好了，第六天呢，这个水已经有东西了。第六天就是陆，这个地上呢，它就开始有什么？有野兽，有家禽、家兽，好，还有虫，最后有人，知道？然后最后他说有人来总掌管管全部的。这个大概是一种说法啦，就是说这个创世纪的六天创造，其实不是一个科学的描述，它是一个诗歌。这个诗歌是有对偶的，而这个对偶就是这边有三个架构，那边有三个内容，这三个内容是要来管理这边三个组织架构哈。那我们今天谈的就是这个第一个内容，这个日月星。那讲到日月星呢，其实是大学问啦，这个就是讲到什么天文学。我们讲的天文学哈，天文学是人类呢对这个宇宙这个天上的万象是很有兴趣，这个有兴趣呢，从巴比伦时代就有兴趣，一直到今天的科学家、天文学家都有兴趣。我们为了区分这两兴趣有两种，一种叫做 astronomy， 一种叫做 astrology。认为天上的日月星辰会影响人间的这种想法，就去拼命去观察这星象来了解人间的那个叫 astrology， 一直到今天还有人在这样的研究。有没有听过人家说你出生的那个你是哪一个星宿出生的，你就是什么样的，将来你结婚你就要找什么样的星宿的，这样才会幸福，不然这个那个都是属于 astrology。啊，你不要以为说那个乱讲，那个是有某些学问的，不过那个不是科学，你知道吗？那个不是观察性，它是相信人间的关系是会受宇宙的天象的影响，它有这样的信念。在圣经里面最有名的那个就是耶稣降生的时候，不是有三个博士吗？他不是从东方来吗？听说不是从中国，是从巴比伦，因为巴比伦的星星研究的很厉害，他说是很厉害。所以说我们看见有一个大星。应该有大君王要降生，有没有？所以人间的政治会受天上的星星影响。那古代精神理解不发达的时候，人的精神病发作是受月亮影响，知道吗？你去查字典，查这个好，叫 lunatic， 这个字就是发疯了，就是讲 luna 就是月亮，就是当满月的时候，海浪会受影响，会不会？因为那个月亮跟地球的距离呢，那个吸引力会让那个浪潮那个高度会不一样，让海平线会不同，这个我们知道。有人说不止这样，
那个姊妹的月经会不一样，受这个月亮影响，不止这样，那个心情会不一样。月亮满的时候比较容易生病，不然你看失恋的时候看到月亮都会失恋，有没有？是有关系的哈。那不看月亮心情还好，一看到月亮就觉得哎呀，月有阴晴圆缺，世事苦难全哈。然后就说认为这个有关系，就拼命去研究这个月亮，然后跟人的这个精神状况的关系，那个都是属于 astrology。还有人说研究这个不行啊，你要真的研究太空这个星星的关系是什么，不是研究跟人的关系，就研究星星之间的关系跟地球之间的关系，那个就叫做星象学哈、哦。那个就叫做 astronomy， 不是我们今天称的天文学，那是科学。那是可以，那 astronomy 就是从那个地上的望远镜看到不够，伽利略那个，后来我们就有太空梭了，就把一个好的电子望远镜就把它送到太空去看。因为我们发现在地上看呢，被那个大气层啊遮掉太多了，真的很多东西看不到。啊，送上去那个东西到今天还在看，那个叫哈勃卫星啊，哈勃。啊，有一个网站你可以查这个字哈 ，hubble.com。他到今天还在送东西给我们，他那完全是电子的，就是送最近照到的。他在算什么呢？他在算哈、哦，算那个宇宙的这些我们看到的这些叫星云呐、啊、之间的距离，然后看到最远看到哪里。现在我们估计啊，哈勃卫星已经可以看到差不多全部宇宙的98%。啊，这个已经几十年了。一直送回来，他听说有一阵子，我不晓得你们注意到报纸，有一阵子哦，因为他在那边，我们没有办法把电线拉上去啊，他靠什么？靠太阳能哦，他必须要那个太阳能板哦，那个角度要对，就是要对到太阳，它可以发电，然后它才会自己调整啊。它要调到刚好在那个轨道，一脱离一点点，它就被吸下来，就泡汤了，那个几十亿的东西就泡汤了。如果再多远一点，它就不想跑到那里去，它就不能在轨道，所以那个要调得很好，有一阵子就收不到。美国就很紧张了，所以这一下完蛋了。后来我不是有太空梭吗？听说太空人上去用罗赖板再把它调整一下哦，弄一弄，哎，好像还好，没有完蛋，到现在还在用。它送的东西很多啊，那有一些资料可以给你们哦，这里我写了一点点，有一些我用讲的哦。我们的星云呐、啊，太阳系哈、哦，我们这个星云呢，就是它那个单位光年，你知道光年吗？光年是时间还是空间？你们认为？年啊，光年不是时间，光年是空间啊。因为那个宇宙太大了不能用时量，对不对？要用光线量。那光线一秒钟跑多少公里？这个我们知道，三乘以十的十方跑公里每秒。那所以呢，这样子一年能够跑多远？所以我们说一光年代表是一个距离，知道吗？就是光线在一年的时间可以跑的距离，所以光年是一个距离，是量那个太空的空间，用这样来量的。那我们的太阳系，我们现在所生活的这个太阳系的星云啊，我们这个星座星云哦，它有多少光年知道吗？它有10万光年，就是我们自己住的这个大环境哦。那我们邻居最接近的邻居就是仙女座哦，安德罗梅达。天秤座呢，距离我们最近的它是 2 million 200万光年，所以你看看我们自己的是10万光年，那最接近的苏米亚邻居啊，距离是200万光年，所以那个距离是很远很远。但是我们的哈勃卫星它可以看。那有一个观念你要知道哈、哦，天秤座哈勃卫星今天看到的天秤座，不是现在的天秤座，是200万年以前的天宇宙，你知道那意思吗？因为光线需要跑那么多时间才会跑到你的这个卫星，所以你今天卫星看到的光线不是今天的光线，是200万年前它从那边跑过来的光线。那所以呢，他们可以看到宇宙刚开始的时候怎么样，就是最远的那个地方就是最老的。因为我们现在已经知道说，那个地球是从很小的地方爆炸然后散开的，所以距离我们最远的地方就是最靠近宇宙原始的状态。那太远的地方 98% 以外的地方，因为那个太远哦，我们收到了哈勃卫星收到的那个信号太弱，现在还没有能力分析，
可是那个 2% 到底有没有机会突破，我们还不晓得。也许先极限，也许我们有光明星的东西，可以连那些光线都可以拿来分析的话，也许我们对宇宙会更多知道。你不要有时候98%都有2%能涨，那个2%可能占的面积是比98%还多，因为那个是最外圈的那个2%，知道意思吗？就是那个是最大的那一部分，我们还看不到，可是已经看得很多了啦。那这个整个来看哈，整个来看，如果说用光，我下面有写一个哈勃太空望远镜哈，宇宙的年龄如果用光速来推哈，大概是8到12的 billion 哈，就是80到120亿光年呐，这个都是光年，那是宇宙的大小啦，整个宇宙的大小哈，所以宇宙是有限的。如果用光谱来分析的话，差不多是150到200亿的光年，这是我们目前知道的。这个大概1995年3月6号他发表的一个数据，算出来是这样。到今天可能还会差一点，可是不会差太多，大概是在这个 range， 大概是这个范围哈。那我们已经知道说，这个宇宙是巨爆哈，是从没有开始，然后慢慢就膨胀出来的哈。恒定论跟萎缩论哦，大概目前是比较没有被接受哈。宇宙还有一些现象，我们目前没有办法解释，比如说黑洞。黑洞是很奇怪的东西，什么通道里面去都不见了，不晓得跑到哪里去了，找也找不出来。有人说地球也有哈，地球在太平洋哪里都有这样的东西哦，传到那边就不见了，找不到。啊，它叫神秘的什么三角啊，什么哈，百慕达，就是我要讲就是说这个宇宙。我们的科学家承认说，还有一些叫做 mystery。创世纪告诉我们，就说这个宇宙是有 mystery， 就是说我们人类的科学能够知道的是很多，但是不是全部。那当然就有两种，有一种是说我们还笨哦，聪明一点都会知道，那这个叫做暂时的奥秘，就是目前还没有能力。可是有人认为说，有一些是永远的奥秘，就是你再聪明还是没有办法。它像好像那个物理学现在已经有一种叫做测不准原理哦。就是粒子小到一个程度，现在已经知道说，你知道它在哪里，就不知道它的方向；知道它的方向，就不知道它在哪里。这两个有一个没有办法，这个已经算出来了，知道是。那这个就不是机器的问题，不是仪器的问题，就是理论上突不破。所以最小的，就是宇宙最小的单位那里有奥秘，有 mystery。宇宙最大的，我们宇宙的最边缘那里可能也有 mystery 啊。我们就活在两个极端的 mystery 里面，这当中我们知道的很多。我们可以知道很多东西哈，这个就是那个日月星辰哈，或者你有兴趣是占星术，就是 astrology， 或者你有兴趣是叫科学的星象学，就是 astronomy。那么在这里看见的是，圣经告诉我们的就是说，上帝创造两个大光，有没有注意到？他连那个太阳跟月亮的名字都不讲，为什么？因为古代的人啊，有的拜太阳，有的拜月亮。有拜星星，有没有？埃及人拜太阳，腓尼基人拜月亮，巴比伦人拜星星。那以色列人在这个几个大国当中跑来跑去呢，都会被影响，所以上帝就一直警告他们说：“你不要被影响，因为这些都是我做的。”所以在创世纪第一章一开始就跟他们讲，连名字都不跟他们讲。哦，他们太阳神呢、月亮神都有丘比特神，都有特别的名字讲，星星都有名字。可是圣经故意连名字都不讲，他说两个大光，大的管白天，小的管晚上，还有星星，就这样子就把它带过去，他告诉我们这里，我们说圣经为什么这样子表达了吼、哦，好，所以我说故意啊吼、哦，他提到上帝创造这些光体有两大功能，那在我们讲义的第一章14节15节吼、哦，第一大功能就是这是一个记号，所以我们有白天、晚上、早上、黄昏。我们有春夏秋冬这个季节，这个月日都是靠月亮、星星、太阳哦。我们来看那个记号，就是第二个，它是光源，它是光源，所以呢，这是造成我们所说时间哦的分割还有秩序哦秩序。那么除了季节以外呢，另外就是告诉我们说，晚上就是黑夜呢也有光明。没有大光有小光嘛，有月亮、啊、还有一些小小光，就是那个星星，那告诉我们说神在我们的黑暗当中也放一些光，没有完全黑暗，就是完全没有亮，没有白天当然很亮，太阳很亮，没有问题，可是晚上黑夜到，对不对？还有月亮还有星星，
所以对以色列人来讲，这个带来就是一个盼望，就是不管你的命运多糟，不管你碰到多凄惨，神不会把你弄得黑暗无光，就是什么都没有，你仔细看还有一点点光在那里，这个就是带来一点点盼望在那边。那第三个就是说，这些都是受造，都是来服侍我们的，为我们定季节，为我们光照我们，服侍神明，不要拜他们。那我们看到一点圣经好了，你看以西结书，就是神虽然三番两交代跟他们讲不要拜他这个，是犹太人还是被引诱，还是去拜。你看以西结书第八章，第8章14节，如果是和合本的圣经是977页，那个中文译本是什么？1041，好，我用和合本来念，他这里提到一个奇怪的东西，他说14节，他说他领我到耶和华殿外院朝北的门口，然后他说谁知在那里有妇女坐着，为什么哭泣？他说什么？塔摩斯，那是什么？那个就是他们的春神、季节神、春天的神啊，叫塔摩斯。到夏天呢，很多植物就被太阳照着都死掉了，所以他们认为塔摩斯就死掉了，他们就哀哭，一直到明年的冬天完了以后，塔摩斯在复生，所以好像那个农人啊在拜那个季节神，所以以色列的妇女啊为了塔摩斯到夏天死掉哀哭了。当然我们再看16节，他又领我到耶和华殿的内院，外院是为了春神哭，那内院呢？谁知在耶和华的殿门口，长子和祭坛中间有25个人背向耶和华的殿，面向东方，拜什么？拜日头。所以你看，拜太阳，拜春天，拜这些季节。所以以色列人就是还是掉到那个神警告他说不要这样做，还是掉进去。那约伯有说，如果我看到月亮就偷偷的做一些手术的话，那我就糟糕了，因为他说用手清准，那是一种敬拜月亮的一种他们当时一个方法。约伯也提到这样的一个事情。好，那这个东西齁，最后我讲到一点观念，就是叫做那个specification 齁。到讲人的时候，我讲叫做 anthropic principle。人类原则齁。specification 就是说，科学家的研究呢，又发现很吃奇的，就是说那个原子哈，原子里面那个电子跟质子跟中子之间的那个带着电量跟它的质量的关系哈，如果不是现在那个样子，只要差一点点哈，我们这个宇宙不存在。那个宇宙巨爆的时候，那个第一个形成的元素是氢嘛，第二个元素是氦，然后到氦就没有办法再形成更高的元素。我们现在有103种，有那么多种元素，那个大的原子核是那个里面的质子中子那个比例啊，只能现在这样子的比例，差多一点或是少一点呢，这个原子不存在。好，那么我们地球，我们这个人类现在有这个地球跟太阳的距离，那个轨道，还有地球那个倾斜的那个角度，地球不是直直的呢，它歪一点点哦，那个角度只要差几度，或是那个轨道差一点，地球没有死，也没有生命。所以他们研究，不管研究最小的关系还是最大的关系，都发现说那个是叫做精密，那个精密度高到他们不可思议，就是差一点都不行，不是随便摆就可以了，要很准啊，这个精准度，为了什么？为了让上帝在这个宇宙当中有一小块地方叫做一点元，就是为了让有一些地方呢是合适让人类可以在那边生活、居住、发展。所以这个他们就称作 anthropic principle， 就是人类原则。看起来好像所有一切预备，为了让人类有一个地方可以生活、可以生存的。
啊，就是神学家看创世人，哇，怎么那么准？还有科学家算的那个东西。那这个anthropic principle， 有人就把它在衍生的恶化，就被人叫做 anthropocentric。那这个叫做人类中心主义。那这个他呢，就是说人在上帝的心目中很重要很宝贝，这个是没有错，宝贝是在一个程度，其他的都是随便人怎么样都可以，那个就变成人类中心主义，变成是唯我独尊。所以这个是差一点点，当我到讲到二十六节上帝造人的时候给人特别的尊贵荣耀，那里我就会再提到这个观念。那这个东西就影响我们解释这个太空了。所以呢，整个就认为说人类是宇宙的中心，地球是太空的中心，所有的一切都是绕着地球在转的，那个观念就是从这个 anthropic principle 来的。那这个 base 呢，虽然被哥白尼 Copernicus 哥白尼他观察的结果，他发现说不是，是太阳做中心，不是地球做中心，是地球在绕太阳，不是太阳在绕地球。这个对很多神学家中古世是一个很大的打击啊，因为本来以为我们是最中心的，其他什么都是地球，连月亮太阳都是绕着我们在转的，结果哥白尼说不是。那伽利略也相信哥白尼的话，所以差一点被判死刑。那这个就是说，当我们在看圣经的时候，我们解释说神很重视人，人很重要，可是到一个程度我们跟科学的现象有出入的，知道吗？那一直到那个第二次梵蒂冈大会，教皇才认错，说过去我们教会在解释圣经的时候解释错了，神很重视人类是没有错，预备啊，但是没有重视到一个程度是照太阳来绕地球走，没有到这个程度，就承认说哥白尼还是对的，这个是科学家的发现，有纠正。我们还没有科学的时候，我们因为看到圣经嘛，就好像人很重要，然后就会用这样来解释很多东西，都不管别的人，那个就叫做人类中心主义，叫 anthropocentric， 那个是不好，那个是不好。所以所有的动物所有东西都是为人类生存，所以我们人类要怎么样都可以。现在就发现不行，你随便弄一个东西弄掉了，不久发现说人类都活不了，我们叫做息息相关的。所以就回到创世纪，就要提到说创世纪第一章第一节说什么，起初上帝创造天地，然后人类是上帝创造天地里面的一部分。那上帝创造天地为人类预备地方是没有错，可是人类没有饭碗，没有天地，知道吗？天代表灵界，地代表物界，就是可见界跟不可见界，这一界都跟人类的健康都有需要，所以人类要做一个善良的管理员，好好的管理整个我们这个环境。那这个就是最近大家注意的叫做生态神学 ecology， 这是最近几年哦，最近十几年哦，其实开始注意到这个不是基督教，是外面的叫做绿色运动，现在台湾也有，有没有 green， 他们叫 green movement 绿党，他们就发现说这个工业革命以来人类的科技是害死了人类，跟害死别的类，然后后来发现说人类也是活不了，所以开始就起来抗争哦，起来抗议。那有一个叫林怀，他就给一本书控告，这是基督教的圣经让今天宇宙变成这个样子。我们必须要在某种程度承认，就是说因为我们不了解整个宇宙的这个平衡的情形，我们太以自我中心来解释很多现象，会犯了这样的错误。这个下一次我再讲到再往前的时候，我会再详细的讲，跟大家都提一下。好，有没有问题？还有两分钟。不是，有没有 comment？ 有没有？所以我们今天提到几点哦，第一点就是提到那个植物的各种及类，那个类讲到进化论，然后我们提到星球哦，太阳、月亮、星星，我们就讲到占星术，讲到这个星象学，讲到我们目前知道的太空的情形，还有人类
跟这些万物的关系，大概我们今天晚上就讲到这里。我们来祷告。谢谢上帝为我们创造宇宙，为我们预备一个可以安住的地方。我们回想人类在你给我们这么多好的环境，我们没有珍惜，我们没有好好的管理，实在是请你原谅我。当我们发现的时候，求你帮助我们，让我们有智慧，知道怎么样来挽回过去我们对这个地球、对这个宇宙所做的不当做的事情，也帮助我们能够用谦卑的态度来观察、来学习你放在我们周边的这个大环境。在我们越知道的时候，再回过头来看圣经，能够越看到神你创造的奇妙。谢谢主，晚上让我们可以在这里有一点学习的时间。我们要回去了，保护我们每一个人平安的回家，晚上有好的休息，明天可以继续在社会上服务，继续努力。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门。我的王，我的神，我的心要倚靠你，凡投靠你的必不惧怕，等候你的必不羞愧。哈利路亚。的主，你是配得荣耀、尊贵和颂赞都归给你的神，你是坐到宝座上面，昨日、今日、直到永远的神。阿门。荣耀。主耶和华，我的神，我的王，我心要依靠你。等候你。